就算是假日，不少劳工还是得轮班工作。台大一份劳工健康风险评估报告显示，台湾每4.8天就有一人过劳，连工时台湾多达2134小时，比南韩还高，是全球第三。这完全就是死亡班表，会死更多人吗？很多都是责任制，所以其实上班的数字跟他排出来的完全都不一样。劳基法修法后，有资深媒体人制作极端班表，像依法可连上12天，红通通的也符合加班上限54小时，还有轮班间隔8小时。以9号为例，正常上班时间是0点到1点，接着加班4小时到早上6点，因为规定要间隔8小时，所以接着上正常班是下午2点到晚上11点，但只休息1小时，隔天又可加班到4点。因为这样子的话，其实蛮过劳的耶。对啊，你上到一半，然后你隔天等于休息没几个，那他是休息没几个小时，隔天就要马上上班吧？就怕雇主会排死亡班表，劳动部长林美珠要量贩业者喝咖啡，呼吁轮班间隔不宜过短。像量贩店可能一天排出3段班表，俗称断头班，零碎休息时间工时也只有6小时。还希望不要30天让劳工上班300小时，以及劳工权益要工会同意，而不是劳资会议取代。单纯靠行政权对业者道德劝说，历来不论说是在加薪或者说要求守法上面，都是力有未逮。劳基法修正案三读 ，IP 倾向资方3月上路后，首先针对国营事业、交通运输业与医疗产业做专案劳检。劳动部如果再说一套做一套，恐怕冲击年底选情。记者郭向、李佳远台北报道。